迎收看4月22号的台视晚间新闻，我是吴凯文。国内新冠肺炎今天再新增1人确诊，是敦睦舰队实习生，而现在国内的总确诊人数来到了426人。那么磐石舰今天确诊的这名案426实习生，在3月23号的时候陆续出现了咳嗽还有发烧等症状，虽然在船上服药之后逐渐改善，4月18号到检疫所隔离也是一采阴性，但是后续又有鼻塞、嗅觉异常。19号安排就医2采确诊。值得注意的是，这名官兵血清抗体检测也是阳性，代表病毒跟抗体同时存在他的体内。专家咨询小组召集人张尚纯表示，根据目前观察，只有少数个案有共存的状况，一般认为病毒量偏低，传染力也较小。磐石舰爆发群聚感染，再新增1名官兵染疫，确诊数字来到28人。这名患者同样首次采检阴性，2采变成阳性。不过值得注意的是，个案的血清抗体检测也是阳性，十分罕见。确实有观察到这样的现象，然后就是已经出现抗体了。可是他的PCR 还是可以阳性的状态。敦睦舰队这一批里面，我目前只有看到这个个案是这样的状况。根据调查，案426是敦睦舰队实习生，主要待在磐石舰上。3月23号先有咳嗽症状，26号出现发烧、味觉丧失，经过服药之后改善恢复。4月18号到集中检疫所后隔离采检，1采结果阴性，后续却有鼻塞、嗅觉异常等状况。19号安排就医2采，22号确诊新冠肺炎。只是这名官兵血清抗体检测阳性，代表病毒和抗体同时存在体内，引发外界好奇，患者会不会仍有传染能力？抗体出现后来，它基本上病毒量就已经开始下降，只是下降的速度没有说到说抗体一出现它就马上就不见了所以还共存了一段时间。一般性的概念是说，当你病毒越不容易培养出来的时候，这个时候会传染给其他人的机会就是越来越小的了。统计确诊官兵接触者中，截至22号有446人进行居家隔离，246人得自主健康管理。目前有67人需要采检，其中40人1采阴性。只是当患者出现抗体时，接触者是否需要隔离防范？指挥中心回应，面对新兴传染病，抗体存在与病毒量多寡是否足以造成他人感染，还需要更多研究观察。记者陈思凡、陈建国 SG 小组台北报道。